三年前，有一个人救下了我。三年前，有一个女子让我心心念念。真的是你？什么三年前？我只不过昨天拿了你的簪子，送给了香儿妹妹。大事不好了，世子他不见了！为什么？听府里的丫鬟说，明天我就要整日面对江府里那个丑丫头了。今天你就让我乐一乐呗。谁是丑八怪？你打算除了收留我们东南西北之外，还要在这些中发白吗？春宵一刻值千金啊，夫人，看够了吗？没看够，你的脸比你穿的衣服还要红呢。咱们赶紧生个孩子。那你知道怎么生孩子吗？这个江雨潇是假扮的。杀平南侯世子李书白一表，你还需速速解决。你我不过是星月楼的一枚棋子，无用则弃。碰不该碰的东西都得死。我不在乎你是谁，我会一直把你左右，不能成全。我可以容忍别人将我踩在脚下，却见不得他人身份。都得给我死！林叔。